你讲排列组合嘛，感觉他们两个是不能分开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一定有密切的关系。他如果有问你排列跟组合有什么差别，欸，你要怎么说？啊，排列就是排成一列，对不对？啊？哎，不错不错，来，这个排列哦，我个人喜欢的讲法是这样，好，来，排列就是地位怎么样？地位不同，要考虑顺序。哎，注意哦，地位不同，要考虑顺序，对调会产生影响，这种叫排列。好，地位不同，比如说。欸，生活化的例子哦，我想想看哦，什么东西地位不同，要考虑顺序，对调会产生影响的呢？排队买口罩，对不对？很生活化吗？来，洗一下吧。刚刚还在那边排，害我过不来。真的假的？你说卫生所？不是，那叫什么？要中正那边。哦 ，OK， 你看现在真的很夯哈，就是那个排口罩的事情。不然排队买口罩，这样可以吗？我觉得这样讲，人家就懂了。好 ，OK， 哎，欸，可以吧？排列就是地位不同。哦，再讲一次，排列就是地位不同，然后怎么样？对调会产生影响。你排前面，我排后面，跟我排前面，你排后面，这不一样哦。排前面的比较有机会买到，对吧？啊，排后面的就比较后面，你知道那感觉的，对调会产生影响哦，要考虑顺序，谁排前谁排后。好，来，那你知道组合是什么？人家问你排列跟组合有什么差别？排列就是地位不同，那组合就是什么？对，就是地位相同，这样讲就好了。地位相同，那要不要考虑顺序？不用考虑顺序。组合就不用考虑顺序，对调他们的位置会不会产生影响？对调他们的身份会不会产生影响？不会产生影响。比如说生活化的例子来一个吧，什么东西是组合呢？每一个班都有一天都会有两个，那个叫什么东西？值日生。值日生就是组合。啊，哎，值日生倒厨余，值日生擦黑板，哎，两个值日生都给我上来啊！我有讲说，哎，哪一个是先的，哪一个是后的？没有啊。值日生的地位是相同的，这样你听懂吗？欸，知道我讲什么？值日生的地位是相同的，没有说哪个比较厉害，哪个比较弱，没有这种事情。所以来写上去，组合，我最常举的例子，值日生。好 ，OK， 懂不懂？懂不懂？好，排列跟组合差别就在这边，给你一点时间。把基本观念把它建立起来，写在课本80页或81页的地方。好，来，陈俊瑞，不要聊天哈。干，竟然不要聊天，还在讲。干，不是你吗？不然是谁？好了，那我现在哦，开始来，我想想看哈，来这样子。我们今天要开始教组合嘛，那我就这么说好了，来，从怎么样？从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，好，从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五个人里面，来选两个人。当值日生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请问有几种方法？还有，把这个很基本的例子写上去哈。这个例子很经典哦，从五个不同的东西，人都不一样哦。我讲过吧，人都不一样，即便双胞胎也不一样。从五个不同的东西里面选两个出来，好，一组，不要考虑顺序，让他们的地位相同。比如说五个选两个当值日生，哎，有几种方法。如果这个问题你问小朋友，不
问小朋友，小朋友只会什么方法？穷举啊！我把所有情况列出来嘛，来，我穷举一次给你看哦。小朋友会怎么做呢？小朋友一定是这样做的。来，甲乙丙丁戊，对不对？哎，跟着我做一次啊。甲乙丙丁戊，好，我们等一下来穷举哦。我今天就可以把组合的概念全部都讲完哈，就差不多了哈，然后剩下的就是做题目而已，累积经验哈，就这样而已。啊吼吼吼，聊聊天，来快点，给你给你，我带你啊。哎，小朋友怎么去把这两个人挑出来？有顺序的挑嘛，比如说，来我问你哦。五个人选两个人当值日生，比如说甲，他可以找谁当他的 partner？ 乙嘛，甲跟乙对。来，那甲跟乙如果被选到当值日生，那丙丁戊就怎么样？就没有嘛，没有就打叉，对不对？你听懂这感觉吗？圈圈叉叉叉就是甲乙值日生，丙丁戊没事，三个没事。好，那我问你，下一个情况是谁？你不要就随便给我乱凑啊！甲乙在接下来要考虑甲跟谁配对。甲跟丙，来，甲跟丙配对，那就是这两个当值日生，剩下三个没事，对不对？你知道我在做什么的？全部的情况会有几种呢？其实不会很多，我把它全部列出来。甲乙甲丙，接下来是谁？甲丁，赞哦。甲丁，再来是甲什么？甲戊。甲戊，来，我们先把叉叉补上去啊、哦，叉叉就是不用当值日生的，这是干单的啦，对吧？好，那请问你。甲跟其他人配对的情况是不是都列出来了？对啊。那接下来应该轮到考虑谁？乙嘛，乙可以跟谁配对？乙丙。乙甲的配对情况我们前面已经考虑过了，所以现在应该考虑乙丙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是乙丙的话，那剩下三个人就没事干。来，乙丙接下来是乙什么？乙丁。来，乙丁的接下来是什么？乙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叉叉补上去。哎，跟着我写啊，没有害你的啊，这个把它讲清楚，好不好？小朋友都是这样做的，对吧？好，那乙跟其他人配对的情况我们也考虑完了，那告诉我接下来是谁？接下来应该轮到谁？丙，应该是丙什么？丙丁。丙丁，对不对？要不要考虑丙甲？不用，因为丙甲前面在甲的时候已经考虑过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这里是叉，叉，叉。好，丙丁，然后再来是丙什么？丙戊。好，请问你，我现在写了几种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哎，就这九种吗？还有没有？还有谁跟谁可以配对？还有没有我没考虑到的？丁跟戊啊，对不对？丁跟戊嘛。好，来这样子。所以如果你问一个小朋友。问一个国小的学生吧，我猜如果他知道这种怎么去配对的话，其实他数一下，其实很快有答案了。来，你告诉我，从五个不同的东西里面，从五个不同的人里面选两个人，注意当值日生，请把值日生三个字画起来。值日生是什么样？我再讲一次，值日生地位相同，交换会不会产生影响？不会产生影响。有没有考虑顺序？没有，他们两个人是地位是一样的啊，没有说谁先谁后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东西叫做组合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你告诉我，土法炼钢方法术有几种？十种。那你会说，哇，老师啊，这些行行好吧？你每次这样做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这样慢慢数到什么时候？哎，高中生的观点是这样子哦。来，我们就这样子哈、哦。哎，你有没有发现哦？这十种情况其实刚好就是两个圈圈跟三个叉叉的什么直线排列啊，对不对？来，我这里写一段文字，这段文字你把它写上去，对到圈圈，对到圈圈的怎么样？就当值日生啊。对吧？对到圈圈的嘛，对，就当值日生。那请问你对到怎么样？叉叉的。对。那对到叉叉的就怎么样？就不用当值日生。好 ，OK。就不用当值日生。好，这样写可以。
又不用当停止工。来，我先等你，你把这个写上去哈。好，来，因此。A 两个圈，以及三个叉，的每一种排列都会就是接对应到一种来选人的方式，或者说选取。好啦，大概是这样子吧。哦，我觉得组合其实概念就从这边开始。哦，给你一点时间把它写上去了哈，把记好，慢慢来讲哈。数学不会很难，骗人的，其实数学很难，但是我会把它教的不会很难的样子，好不好？我会尽量把它教的不会很难的样子。好，慢慢来啦哈。我们这里要学一种东西哦，叫做对应。同学，对应哦是一种很重要很重要的数学概念。请你把对应哦两个字把它框起来，这样可以吗？你有没有发现我现在在建立一种对应？谁对到圈圈谁当值日生，对到叉叉的就没事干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两个圈圈跟三个叉叉，我做直线排列，这五个人一开始我就把它固定，这五个人都不要动。五个人给我站好，都不要动。然后呢，我让两个圈圈跟三个叉叉去做直线排列。每一种排列的方式都会对应到一种选取的方式。比如说，来，同学，你告诉我，我现在所指的这一个方式，这是不是一种这十种排列方式里面的其中一种？来，请问这种排列方式是谁当值日生？这一种是谁当值日生？就乙跟谁？乙跟丁嘛。所以两个圈圈跟三个叉叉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它有几种排列，我们就有几种选择值日生的方法。然后我们在第一次段考有教过啊，请问你两个圈圈跟三个叉叉做直线排列方法数有几种？这叫几阶？几阶？五阶，对不对？然后两个圈圈长得一样，所以除以几阶？二阶。然后三个叉叉长得一样，所以几阶？三阶。请你减三阶，公三小。来，是不是五阶除以二阶三阶？对啊。那请问你这个算出来答案是多少？答案是十种。那数学上呢，我们就用一个符号来表示这样子的一个概念，从五个不同的东西里面选两个出来一组，没有考虑顺序。来，这个东西我们叫 C 怎么样？叫 C 五取二，来写上去 ，C 五取二。那这个 C 五取二在我们今天这个建立的情境里面，来，这个 C 五取二是什么意思呢？五个人选两人当值日生，五人选两人，哦，慢慢教，选两人当值日生。来，再下去一号，这类艺术的虾呢？那为什么用 C 这个符号呢？有没有人知道？我们现在学 choose， 不是 choose， 不是，这个单字比你想的还要难。组合哦，组合这个单字，我跟你讲，它的英文叫什么？你知道吗 ？C O M B I N A T I O N。这一个单字哦，这个就是谁？就是组合，这个就是组合。所以我们用它的第一个字母，好、哦、来当做这个数学符号的一个使用，就是用 C。
会不会念啊？这怎么念？会吗？会念吗 ？Combination 哎、欸，不错不错，这边 no 啊，哪有 no？ no 就变成形容词，这叫 combination， 这样可以吗？靠 ，combination。那排列叫做 permutation， 所以排列用 p， 组合用 c， 这样可以吗？但是有同学哦，他每次就会说，老师，哎、欸，同学你看哦，有人讲 C 五取二，对不对？他说老师五人选两人当值日生，可是你也可以反过来想啊，你也可以想成是 C 五取多少？三。对，没错。我跟你讲 ，C 五取二这只是一个数学符号 ，C 五取二它也可以写成 C 五取多少 ？C 五取三，你知道这什么意思吗？知道。为什么可以写成 C 五取三？你说。哎，五个人选两个人当值日生，有几种方法？跟五个人选三个人怎么样？不当值日生，你给我滚回家，对不对？的方法数一定是一样的啊。反正我选三个人去打篮球，剩下两个人就给我留在教室扫地，对不对？这是一样的一个概念嘛，对不对？你懂那个感觉吗？所以同学告诉你 ，C 五取二就会等于多少 ？C 五取三。所以我现在问你一件事情啊 ，C 一百取多少？九十七，它会等于 C 一百取多少？一百个人选九十七个人出来，跟一百个人选三个人怎么样出来是一样的啊，对不对？你懂那感觉吗？这是一种互补的概念，好、哦，懂哈？这只是符号的使用。来，这个符号我们写一下 ，C 五取三就是五人选三人怎么样不当值日生，把它写上去。五人选三人。怎么样？不当值日生。哎，这样 OK 吗 ？OK 哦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会。会哈、哦。嗯。懂不懂我在讲什么？哦。真的懂吗？